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黑熊 V 泰国，我是黑熊。黑熊收到不少关于泰国经营卡的询问，主要是好奇到底是不是合法的，长期签证为什么可以用钱购买？最近泰景收汇新闻很多，当然大家会有一些疑虑。刚好黑熊公司有办理经营卡的业务，就来制作一集跟大家说明关于经营卡的由来与背景，为什么会有人想要申请经营卡，申请的资格与费用以及一些注意事项。如果你各位有兴趣也符合条件，欢迎跟我们联系。经营卡是2023年泰国体育运动部的一个计划，目的是吸引海外富人、投资者和高端退休人士到泰国定居，需要经常往来的一种特殊签证。你各位注意啊，是签证，不是国籍。英文名称是 Thailand Elite， 常见的中文翻译是泰国经营卡或是毅力卡。目前泰国经营卡的公司是泰国旅游局局长，你可以说泰国经营卡公司就是政府设的公司，提供非泰国国籍者服务。经营卡计划会需要做许多跨部位协调，像是泰国各机场的快速通关与移民局的签证与报到业务。如果不是泰国官方的好高高层单位，还真的做不来。经营卡的定位，黑熊认为就是在一般长居签证与投资移民之间，比投资移民的条件低非常多，但是比一般签证费用高很多。重点是经营卡是签证而不是国籍，对于一些来自于不承认双重国籍的国家的申请者是非常弹性，并且能够超快速取得长期居留的方案。而且经营卡与一般签证不同，除了入境泰国，还为持卡人提供了一系列的福利和便利。这也是为什么经营卡会吸引想长居或是经常往来泰国的人办理。黑熊整理了一些经营卡申请者的反馈，简而言之就是方便与节省时间。经营卡主要有以下三大优点。第一点，无限次数的快速通关与贵宾室服务。持卡人在泰国的机场有经营卡提供的个人助理服务，可以享受免费无限次数的快速通关服务，出境入境不需要排队等候，在机场内有电动车接送，帮你拿行李，别人走路你坐车，大大节省时间。要短暂休息或是开会，也有贵宾室可以使用。第二点，专案代办90天报到。泰国经营卡的个人助理除了提供在泰国的生活与商务咨询之外，也会帮助经营卡会员做搭取泰国政府相关业务的捷径，像是办理泰国驾照换发与90天报到。在泰国的外籍人士持签证入境，长期居住在泰国，不管你是工作、读书还是退休，每90天都要跟泰国移民局报到，而移民局的网络报到或是手机报到常常不能用，所以说不是找代办，就是要亲自去移民局办理，真的有些麻烦。忘记办理呢，还会被罚款。而经营卡持卡人就能享有专人代办90天报到，不需要亲自到移民局或是在电脑与手机前面为了报到而奋斗，节省时间和精力。第三点，可以取得20年的长期签证，每5年更新一次。如果有办过泰国签证就知道，办签证真的不是件简单的事。在境外还好，因为面对的是泰国外交部的领务官员，如果是在泰国境内办理，移民局是泰国警察的下辖单位，也就是说办签证就要与泰国警察打交道，那真的不是件轻松的事。一般签证续签作业有从3个月到2年要进行一次，每次续签就要跟移民局往来一次，但是经营卡签证就是顶多5年处理一次，有专案服务轻松很多。除了以上三大优点之外，依照经营卡不同的方案，还有其他的福利，比如说免费的接送机服务、免费的课程，像是高尔夫球与泰拳、免费的 SPA 按摩、免费的健康检查与旅馆、酒店、餐厅、百货公司免税店专属优惠等。经营卡的这些福利和便利，无疑会吸引到很多手上有许多可动用资金的人。对于某些申请者来说，持有经营卡就是一种身份象征，高大上，就像是持有美国运通的黑卡一样。你心动了？那申请泰国经营卡需要哪些条件呢？第一，钱是最基本的。相较于一般签证的费用，申请泰国经营卡最低级别也需要支付60万泰铢的费用，最贵的方案则需要支付200万泰铢，其中还有个人以及家庭方案可供选择。尽管如此，与投资签证或投资移民需要支付上千万泰铢相比，泰国经营卡仍然是相对廉价且弹性十足的方案。最受欢迎的方案是100万泰铢的白金方案，可以参考画面中的图表比较差异。可能有些申请者会觉得，只因为仅仅相差40万泰铢，就会影响到签证的有效期15年，有点不划算。因此，最后申请100万泰铢白金方案的人还是占多数。申请时，经营卡审核单位会透过你的资料做背景调查，像是你的财力啊，有没有犯罪记录等等，需要大约3到4个月的时间。目前黑熊这边的案例大约都是填表送件后3个月左右就会完成审核，审核完毕才会通知付款。根据泰国政府的官方资料显示，截至2022年年底，泰国经营卡的发卡数量已经有2万多张，其中35%，也就是7000多位的持卡人来自中国大陆，申请人数仍在持续的快速增加。这里黑熊也要特别呼吁，泰国经营卡的持有者，除非是取得工作许可准证，不然是无法在注册于泰国的公司任职与领薪资。但是投资泰国企业，像是证券与房产是允许的。换句话说，透过资本利得是允许的。以上就是黑熊对泰国经营卡的介绍，详细说明可以参考我们看见泰国这里的文章。
也许会放在资讯栏。如果你有问题，也欢迎留言。对精英卡有兴趣，想要申请的，也欢迎找泰国旅游通。这一集 HMB 泰国就到这边。喜欢我们的节目，别忘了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